Hello， 各位朋友们，我是现代医女杜成云。今天要讲的是肺经。肺经走在我们的手上，经过我们的肺跟大肠。肺经在管什么？向内会管我们的肺啦，往上管到我们的气管、支气管，到喉咙跟鼻子。只要肺、气管、支气管、喉咙、鼻子有状况的，我们都要顾好我们的肺经。肺这个脏腑呢，在中医特别提到哦，肺为娇脏，喜润而恶燥。肺经呢，因为在手上，所以麻烦各位把我们的手拿出来。肺呢，起于我们的胸中，往下会到我们的大肠，往上经过你的胸口呢，走过你的身体两侧，来到你的肩膀内侧，走到手上来。这边有哪些穴位呢？待会提供6个穴位。我们先从我们的胸口开始按摩，可以用2指、3指或者是大拇指，从胸口开始按摩，往下轻轻的按进去，旋转，按到肚脐的地方。我们再回头，由于它会经过我们整个胸口，进到我们的肺，整个胸口呢，可以用你的手搓一下，打圈圈。再来呢，爬到我们肩膀内侧的时候，就开始有云门中府穴，然后走到手上，肩膀内侧有没有稍微耸一下肩？你可以看到凹陷的地方，这里有2个穴位，上面的叫云门，下面的叫中府。我们可以在这边按揉一下，往下走到手臂呢，大概就是在中间有一点点偏外的地方，这就是我们的肺经的循行。可以用你的手开始做按摩，按进去，稍微打圈圈，经过你的手肘，继续往下按。各位有看到哦，这个方向大概是比较接近大拇指的方向，不是中指也不是小拇指哦。按到我们的腕横纹这个地方，按到我们这个胖胖的鱼际，走到我们的大拇指。肺经的路线呢，如果你要感觉的话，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把你的大拇指用力竖起。当你这样子竖起的时候呢，这一条路线有一个用力的感觉，就是肺经的路线嘞。我们今天呢，精选的6个穴位里面有一个呢，不是肺经的穴位。为什么会被选上来？因为它是一个很重要的大穴，它是在肺经的循行路线上，我们人的所有气的一个海。膻中穴也被我们拿为今天的一个精选。首先我们先来找云门跟中府穴，都在我们的肩膀的内侧。当你的手用力的伸出来，会看到凹陷的地方，就有这2个穴位哦。你如果摸锁骨，一直摸到外端，会碰到好像一个角的地方，这个穴就是云门穴。中府穴，中府穴是肺经1号穴位，它在云门的下端，用你的手指推下来，大概1寸不到的地方呢，就是我们的中府穴。再来呢，任脉的膻中穴，膻中穴在我们的胸骨柄上，前胸压起来硬的这个地方，最没有肉的地方，这个叫做胸骨柄。胸骨柄的正中央呢，男生是平乳头的高度，那由于女生的胸部的关系，或你面对镜子找膻中穴的时候，可以比你的乳头再高一点点，它大概在第4肋间隙的位置。膻中穴呢，很多人压进去会有疼痛的感觉。任脉的膻中穴是我们全身气海之所在。按到云门中府以后呢，往下我为各位选的精选穴会是在这一段。当你的手将你的大拇指用力的撑开的时候呢，将你2个虎口交叉，你的食指比到的这个位置，这就是列缺穴。鱼际穴呢，在我们大拇指胖胖的地方，找到这一段骨头，我们的指关节跟掌关节这个地方呢的一半。我们仔细看，我们有时候皮肤在这边会有红肉跟白肉，有没有？中医的经典真的是这样说的，在赤白肉际，你可以看得到大概有个分野，这一条线上终点，这个是鱼际。再来呢，到我们大拇指间呢，我们刚刚肺经这样走到最后一个穴位的少商穴，把我们的大拇指的指甲看一下哦，在指甲的桡侧，指甲的下端，大概在这里，叫做少商穴。直接呢用指甲去掐它，就可以按摩我们的少商穴。那我们今天呢就到这里咯，也希望朋友们呢，如果觉得今天的这个肺经的解说对你来说很有帮助的话，希望可以跟你的朋友跟你的亲人分享。拜拜。